台北市在日前出现了一名笨贼，因为呢缺请花用，打算要闯空门。那么窃贼自称他是第一次犯案，先喝酒壮胆，趁着凌晨四下无人时候，打破了咖啡店的落地窗。但他疑似呢是整个人冲破了玻璃进到店里，不但是受伤了，还触动了警铃，马上就被逮。This is an armed caravan. 闪亮钻石价值上千万，就藏在加勒比海上的游轮里，吸引窃盗高手前来夺取，展开一场和 FBI 探员斗智才艺戏码。不过，台北市之前出现的一名窃贼，却是三两下就露出马脚。咖啡店大片落地窗破了大洞，满地都是碎玻璃，花盆也被踢到。接到保全的电话。说有歹徒就是侵入我们店里，打破玻璃。据了解，这名小偷第一次行窃，不但事先喝酒壮胆，仔细看看玻璃窗上好像有个人形，他疑似击碎玻璃不成，整个人冲破玻璃导致受伤，鲜血直流。打开到这样子，然后里面有部分物品都有血迹。不但偷窃轨迹全都漏，还触动警铃。警方到场看到血迹斑斑，还以为发生命案。这名笨贼缺钱花用，十一号凌晨心一横铸下大错，后悔莫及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